恭喜东方，广东男篮最大危机化解，易建联知错就改，徐杰做出牺牲，具体是怎么一回事呢？下面再跟球迷详细的聊聊。北京时间11月11日，广东男篮在少赛一场的情况下是排在积分榜第4的这么一个位置吧，这样的成绩与前几个赛季相比确实是有所下滑的。在本赛季开始前，杜峰在新闻发布会上强调过，本赛季的目标主要是以锻炼新人为主，其次能打进季后赛就好了。当然杜峰这样的言论是肯定是存在一些这个谦虚的成分，对吧？谁没有人不想拿到 CBA 总冠军，如果说是按照杜峰的这个想法去培养新人的话，那么广东队目前几位小将的表现确实是差点火候。像赵景阳作为高个子的后卫，在场上丝毫没有突破能力，球风更是偏软。至于张浩佳，近几场杜峰都是给予他很长的出场时间，可张浩佳却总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辜负杜指导的信任。显然杜峰想要锻炼出几位年轻球员的话，真的还是任重而道远。除此之外吧，易建联近两场的一个表现也是受到了很多的质疑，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易建联会经常在场上去怒吼这些年轻的球员吧。像之前易建联发底线球违例后就怒吼的徐杰，认为他没有及时的来接发应球，但从比赛的回放中可以判断，这次失误是与徐杰并无太大关系。还有在一次争抢篮板的过程中，张浩佳是与易建联抢到了一块儿，随后篮球被两人这样同时的碰出吧，易建联也是吼了张浩佳。当然这一球毫无疑问肯定是张浩佳的问题，但年轻球员能够这么去积极主动的去拼抢篮板，作为老队员是不是应该去多鼓励啊？因此就有很多外界的媒体吧传出了广东队存在着内讧的现象。其实细心的球迷都有发现，易建联从本赛季回归后在比赛中的状态是明显是很变得容易非常的焦虑或产生这种烦躁的情绪，这个信号对于广东队来说就非常的危险。毕竟易建联是由于年龄和伤病的因素吧，想要依靠他去多得分显然不太可能了，所以易建联更多的一个作用就是当做这个球队的定海神针，在赛场中帮助年轻球员稳定心态，但易建联并没有这么做，反而是经常的怒吼这些年轻球员，这样的行为肯定会在无形之中带给年轻球员压力，这恐怕就是广东队开赛以来最大的危机。但好在易建联及时调整了自己在赛场中的一个行为吧，这也算是让杜峰担心的是有了一个解决。在此前广东对阵天津的比赛里，易建联和任骏飞是抢球撞到了一起，这一次易建联没有责怪队友，而是自己拍了拍胸脯表示错误。因此来看，易建联这么一个小小的改变也算是化解了广东男篮目前的最大危机。其实易建联出现这种情况吧也是能够理解的，毕竟自己状态不佳，球队成绩不好，作为老大哥肯定会着急，对吧？着急上火。如今易建联已经是发现了自己的错误，这件事也算是告一段落了。各位球迷朋友对此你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探讨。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请给个点赞关注，拜拜。